晶，干嘛丢是水了咯？掉掉倒浆板。不要吵我了，你我关了啦。手又痛了咯，你看。痛是我痛了，不是你痛了。你喜欢了，你喜欢了。一直骂，一直骂，做人嘛，会做人嘛，那么烦，烦我就搬去我们那住喽。每一次都这样子，每一次都讲这种话。其实我都不是那个意思，可能我语气重了吧。出来工作至今，好在有妈咪做我的后盾，替我打理家务。随着时间流逝，我们都长大了，妈妈也真的老了。我是到底有多久没有好好跟她讲话，陪陪她了？也许我应该做出一些改变。其实妈妈的孤单和无奈都藏在我们看不到的地方。妈咪对不起。妈咪，我觉得我们要放松一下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玩。我关了啦，你不要吵我啦。你看关机对白了。啊，你喜欢呢，你喜欢呢。阿姨，你要喊过来哦。是，我喊了啦。我喊了啦。中喊。